我愿为你放下全部，此生让我来读。红色彼岸花，花瓣遍地撒，谁会在乎他在哭泣呀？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您了。我和老婆买的都是箱子，可差别咋就这么大呢？我的箱子只可以随意的折叠打开，她的箱子打开装得多，承重力又强，而且是滚轮的设计，拉着走也很轻松，累了还可以坐在上面休息，不用了折叠起来一点都不占空间。